现在水位最低了哦，退潮了。可是这个闸口还在放水呢，不知道哪个闸口放出来的水哦。那咱们又到废弃的塘来钓鱼哦，外面好多鱼在游啊，不知道现在能钓到什么鱼啊。要求不高，能钓一小盆红烧豆腐就行了。清蒸希望也想的，不够的话，咱们买点豆腐红烧嘛。朋友们，钓个30公分深就够了，这里非常浅，钓啊用海蜈蚣，咱们甩到对面去钓啊。哎，朋友们有了，重，好，那朋友们，第一竿就上小鲈鱼了，里面鲈鱼非常多，把它放掉。我的目标鱼沙光鱼上了，先放着啊。有，你看它播，什么？哦，哦，小黑鲷了，那、手指鲷，扔哪里都有口了，就是沙光鱼少啊。哦哦哦，再来。加油，加油！哦哦哦哦哦哦！小黑鲷的拉力真是好。一会儿鱼不够吃的话，咱们捡点螺，啊，都是小香螺，都是啊，密密麻麻的。哦，这石头上趴的都是啊，整片。这种螺呢，个头还行啊，挺好吃的。好，有，扔下就有。什么鱼啊？感觉好像小鲈鱼嘛。哎，小鲈鱼，小鲈鱼，这里面最不喜欢的就是小鲈鱼了。哎，有，拖一下就有。啊，不拖就不有了，有中了。哎，到现在了，沙光鱼还这么小。哎，有，让你有个够，再有，这下可以打了吧？这次摇了好久啊！这么大的沙光鱼还勉勉强强。有，
我的天呐，挂上一条鱼，小柴鱼。这么大的鱼钓大鲈鱼挺好的。啊，中，这什么鱼中了？沙光鱼都吞10颗，这么凶猛。朋友们，很奇怪啊，每次潮水涨上来之后呢，就没口了。刚才口很好啊，今天各种各样的鱼加一起哦，钓上来大概有20条，沙光一直钓到7条啊，感觉还不够吃嘛，得捡点海货回去嘛，一会儿去捡点螺啊，捡点海货呢。哦，这个东西洗一下，这个东西我们市场上很贵哦，这么大的，不知道叫什么了。反正很贵，小的也要30-40块一斤啊，这么大的我估计要70-80块一斤。你看，这里有很多都是呢，一会儿这个节点回去啊，螺也节点回去啊，总不能空军吧？朋友们，谢谢观看哦，拜拜。